你们组的出勤情况怎么样？三分之一的人出不来，走不动了。来，来，谁？别傻子！从今天开始，劳逸结合，你们就不出工了。你们要找替代食品，搞小秋收。现在，我正在危急的时候。董建义，是住这儿吗？赶快收拾东西回上海吧。你们要是给我找不到董建义的尸体，我就不走了。在北海。哎，老子老子老子，我真的是老子啊。身体嗯